嗨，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今天呢继续给大家带来两盘精彩的身份局。第一盘借孙权主逆境1v4。那么孙权这个武将确实伴随了我们太多的三国杀记忆。那么从最初的这个单挑王，然后呢大家给他起了一个名字扎权，然后他成为战力的标杆。那么到如今的这个借孙权，可以说他伴随了我们整个三国杀的这个历程的。虽然说他的梗没有他老哥孙策那么多，但是目前的这个借孙权经过加强之后，确实单挑也是有了一个明显的加强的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盘他有怎样精彩的这个发挥。哎呦，二号位还真是我们的老哥孙策啊。当然我们老哥孙策也加强了，他那个魂资啊这个加强了。当然魂资的加强是因为那个英姿的这个加强的，所以说这个孙策的好基友还是那个周瑜，虽然他是我们的老哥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一下有这个神吕布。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说借孙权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技能改动还是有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技能。好，那么就这样啊。当然这一把有那个看泽在，所以你留牌的时候可能看泽会很干扰你的。这个看泽这个武将也是，就是明明是那个三国演义里面那个帮助黄盖就诈降那个，对这个孙权这个威胁是非常大的，所以难怪大家都叫扎权。你看他果然是反贼啊，果然是反贼。好，这个是反贼，这个是忠臣。当然魏延当反贼啊，这个杀伤力明显没有当忠臣那么强力的啊。好，而且咱们有一个这个八卦的啊，对不对？那个魏延就在那跟他搞我们的话也没那么容易的啊，决斗，哎呀，这真没有。那么看看魏延，我魏延开始回血，一旦回血说明他怂了。那么这个地方的话，来，魏延要继续回血，哇，开始杀那个孙策啊，这个魏延是什么鬼啊？魏延的话，好回血，那么再杀一刀，这个地方魏延也是拼了，他就想过牌，想把孙策突掉，但是突不掉的啊，因为后面还有这个两个桃子在这里呢。那孙策是我们老哥呀，我们再怎么样我们要保住他的，而且咱们这个孙权这个位置也是孙策给我们的。好，那马哥说我有勇无谋，那么打现在借吕布，不，神吕布，说错了，神吕布是能力比较强，但是你也需要有 AOE 这种牌的，但是你没有摸不到的话，现在这个形势里你想瞬间，哦，果然韩当也是反贼，那这样你可能会被那个针对进攻的。当然这两个忠臣都帮我们拉住了仇恨，我觉得这一点是挺好的。最初的时候孙权的忠臣就是要帮助孙权拉住仇恨嘛，因为只要你帮孙权拉住仇恨，你就不需要找防御牌，你就可以把全部的牌找到进攻。那加上如今借孙权如果把手牌全部制衡，还可以多一张牌，等于说你的进攻牌就很多了，你多制衡一些牌，孙策肯定要保住啊，神吕布保不住我们就算了啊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的话，张角犯了一个大的错误啊，明显打那个孙策呀，那个神吕布没有价值的，他就最多就开一个大，他大不一定开得出来，这明显把孙策干掉啊，把孙策干掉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。好，那么这张我们牌也打空了啊。那么这次的话，那个，然后这个孙策还救他，我觉得救不救也无所谓了吧。好，这个扒一下牌，这都什么排序？你要把你先扒呀。当然韩当是没有了，后面有魏延。当然神那个吕布现在是五个那个，好，给看一下啊，给过去。那个亮三张牌或者亮四张牌啊，这个在看泽面前不要那个耍小心。哎呀，这个孙策真的是，哎，这两眼泪汪汪啊！你这得怎么样用语言来形容？你当人是傻子啊？那么如果这个牌给到我们的话，我们一定要就是这样啊。我说看泽的话，最好的就是把手牌一半对一半，然后把那个好牌和坏牌那个一半一半的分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当然有的时候你也可以跟看泽玩一下心眼，那就看需要那个实际行动了。反正千万不要把那个手牌，你不要亮一张或者亮两张，那你就是坑看泽了，那不是就坑你自己了。看泽是你是知道的。好，对，制衡一下。好，现在的话，因为，哦，现在这个反贼啊，四个反贼，孙策是一定要保住的。孙策再怎么说给我们补给一下，而且他自己那个给我们每回合补给多一张牌，
然后我们他自己也可以英姿一下，等于说这也是我方一个非常重要的战斗力的啊。好，看一下孙策能不能对对方进行打击一下，但是孙策没有距离，其实这个时候最好还是打击那个看泽的。那看泽的话，柿子捡软捏，现在反贼，因为这一盘明显不存在那种降维打击了，就是降面来说，基本上还是那种，大家可以接受的这种普通的降的，没有那种特别暴力的那种。如果这一盘反贼多一个什么王朗或者一个马良这种，这一盘直接 game over 了。好，这个乐的还是可以，因为韩当的话有一把刀嘛，他是稳定可以扒一张牌的。好，孙策亮三张，亮三张，哎，这孙策你怎么不长记性呢？这俗话说吃一堑长一智，你这可不是吃一堑长一智，你在同一块石头绊倒两次啊，这无话可说。好，那么我们看一下张角，这个张角回合内没有什么大的能力啊，但是这一盘我们还算是运气不错，这盘不是借张角啊，如果要是借张角肯定更太难打了，顺手牵羊。那么拿的手牌当然也可以拿他那个，哇，这个牌可以啊，这个牌可以，那么就可以冰，然后冰凉寸断，这也可以冰那个魏延的。但这盘因为是这个普通张角的，所以说也不怕，如果是借张角就千万不能冰了。好，因为把他冰住之后的话，让他也过不了什么牌啊，乐不思蜀。看一下魏延啊，魏延的话，这个哎呦坑了，这个让张角改一下啦，这不是判了这个梅花，你用这个武器改下，待会你不就可以改吗？这个张角咋不改嘞？其实就有这个问题。好，吃我一剑，那么打那个孙策吗？我拆的这个马，那看来这个韩当也是断杀了。其实很正常，他们自己也是那个，好给过来。哦，这个地方看泽给他，那看来是要那个动手了，那肯定把这个给过去，然后那个杀闪，果然要把孙策带掉。那么可以啊，虽然这盘的时候虽然孙策打的真的很烂啊，但是他帮我们争取了大量的时间啊，就是大大消耗了反贼的这个战力，特别是时间。因为孙权这种武将是越拖后期越强的，这彪孙权尚且如此，借孙权更不用说了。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就靠我们自己了，我们待会儿是五张手牌启动，加上一个装备。那如果要是那个，好，顺手牵羊一下，那如果要是再掷个 A 漂亮，这个牌来的太神了。那么锁一下这个，对，灵桶，对，然后当然这样打的话，看泽可能给自己那个啥，给自己那个宽视了吧，所以那果然看能不能把这张角打掉啊，能打掉就漂亮了。好，打掉漂亮，然后吃个桃子，然后制衡一下，对，决斗。好，因为现在距离已经没了，那么待会儿的话我们就顶住啊，跟这些反贼慢慢打。现在他们必须，这个时候反贼必须是速战速决的，他们没有什么其他的办法。我们这个每回合过牌是那个，我们是可以稳定的多过一张牌的，而且这个时候我们断杀的这个概率又比较低。如果待会儿看泽，哦，范泽发动了技能没有？哦，他没有牌，对，他发动了宽视，对，他这个地方也要付出这个代价的，就是说他发动这个技能但就不能摸牌了。好，杀，看他们有没有啊。哦，九个桃子，果然，然后再制衡啊，制衡无中生有，铁锁连环。因为我们刚才的想法就是如果能够把看泽打死，那多过牌的话，那就可以制衡更多的牌啊。好，这个牌还可以啊，这个牌的话他要是那个杀我们的话，我们待会儿就亮点废牌，那个我们不能犯孙策一样的错误的啊。九啊，杀闪，可以，我们能进能退啊，这个有牌。好，给过来。好，就这样啊，我们亮两个闪，哎，漂亮，亮两个闪，他拿走是杀，那么待会儿看泽爽的牌是明的。好，这一下可以了，你主要是没有那个没有闪的，那么我们看看能不能一波把它打掉。哎，漂亮，这一下可以啊，那么咱们继续一波。哎，漂亮。有的人说这个孙权这个能摸到这些关键牌，但是很正常，你看孙权这个过牌量都有多大，我们一个人比他们三个人过牌量大的，所以我们摸到这些关键牌不出奇的，这么大的过牌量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魏延说真能一 v 四，那是肯定的咯，没有这点能耐的话我们还叫扎拳吗？这个孙权。好，这是他们
韩章的话，看我们把我们的这个，哎，这个地方南蛮入侵哦，但是他们两个人都摸不到杀，我估计啊，杀哪那么好摸？就你们两个人平均四张牌里面一张杀吗？啊，看一下啊，这个好，过牌过出来了，那么十个桃子，然后过牌啊，这个过牌，顺手牵羊，无懈可击，然后无懈可击，看看有没有啊？哟，这些的话无懈可击。那么我们留了一轮，当然哦也行，因为留了一轮之后，因为这一轮九杀，如果他闪了的话，那个咱们没有观世府，没有那个牌的，那韩当也不一定摸到这个装备，因为他扒，如果他有装备，他可以扒我们这观世府了嘛。九，好杀，可以闪，然后灌啊，灌出去，这一定要灌的，这时候要进攻了，赶快打掉一个，只要把一个打掉，然后你自己处于一个相当安全的一个境界里面。好，过一下，刚才那家必须灌了啊，这必须进攻。好，看一下魏延，魏延摸不到杀，你看杀都在我们这里的，这也很正常的事情，你一个摸牌白，对不对？哪有那么多这个霸王的牌，但魏延手上可能有桃子啊，感觉哦，韩当也摸不到杀，咱们继续啊，这个时候不要吃到，对，就这样子啊，对，顺手牵羊，无懈可击，然后杀，对，他手上肯定有的啊，这刚才积分丢那么多，以后九，就这样啊，反正给你慢慢打，你们过摸牌是那个非常固定的啊，就这样子啊，不可能对我们有什么致命的一些威胁的啊，过河拆桥，只要不是那种特别 bug 的武将，这个都不怕的，我们让我们卖了一下，对，我们这段算是卖了，因为我们需要牌的。杀，那么打掉，漂亮，那这个时候基本上妥了，这个打他我觉得毫无压力了，好，把距离一卡，然后过一下，这个时候刚才当然这个因为我们手上留了这个牌的，因为我们留了一个杀闪，所以刚才没有全部制衡的，那么待会儿我们就慢慢把牌杀拉大了啊，那么决斗，因为我们这么多杀了嘛，不怕你，然后过个牌，好，就这样啊，那这个基本上吊打了，这个魏延可以投了，只要我们不离线，你觉得打不赢的，这个标尊权的打不过，更别说界尊权了，界尊权的话就过牌都把你过死的，等于说我们也拥有这个技能英姿的嘛，过河拆桥，然后对过牌，顺手牵羊，这基本上是吊锤了，那这一盘来说算是界尊权一v四了，这没什么可说的，这个确实是界尊权一v四，啊，魏延乖乖的投了，这一盘也算是帮这个老牌武将孙权证明了一把啊，这不愧是我们这个，哎，怎么叫力战年收啊，这是什么梗啊，孙权不是闭眼玩吗，然后生子当中孙仲谋他也玩年收了吗，当然我自己之前也做了一个三国杀霸业孙权篇的，自己感觉那个作品还是挺喜欢的，如果您对想对江东的那段历史有所了解，可以去看一下我的三国杀霸业啊，就是最后一篇，因为很长一段时间也没有什么时间了，所以就没有继续再更新那个三国杀霸业，因为做那个太累了，要写文案，要找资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版是这个黄泉的，又是这个黄泉在那个龙舟系列里面有的，结果搬到这个身份卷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黄泉这一盘，这个有跟这个借夏侯惇可以有这个配合的。好，这个刘备锁他，这刘备是反贼，这借张辽是反贼，那么看这个标题就是那个他是已经忠诚了，无懈可击，那么武器的话张角给他，因为张角是需要手牌的嘛，所以很可能那张杀是需要的，好，杀闪，哎哇还真敢杀的，这找打，这个劈，好，杀闪，那么劈一下，哎可以继续啊，刚才他不是换了一个那个梅那个草花吗，我张角没有那个啥，好，铁锁连环杀一刀，哇塞这个地方有点狠的，南蛮入侵，这么打这个是反贼吗，这个是忠臣吗，顺这么打，但是张角刚才在那个上面，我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啊，给过去黄金，好，给过去，那么哇塞这个可以了，看到没有，这个技能啊，这个黄泉给过来一张去，夏侯惇可以给牌给张角，然后再这样给过去，如果我们待会儿给那个闪给那个夏侯惇可以给那个张角的，等于说我们也具有这个技能黄天的，漂亮，这几波还是很狠的，这几波的话
看一下曹仁杀，哎，这把这个身份不对啊，这一盘这个当然有人挑了，但是这个有人这个哦，这个哦，他是要那个，他是要收这个人头的，估计是啊，他这个家伙也不是好人，我们只认他吧，我们只认他，我们只认这个哦，原来是这样子的，他是内奸，但是这个迅速被打崩了，迅速被打崩了，过河拆桥，顺手牵羊，你要偷就偷啊。这一盘像三国杀里面，我觉得这种配合倒是可以，就是说虽然我们也不是很喜欢这个游戏，但这种配合我觉得还行啊，就不要搞那种降维打击这种啊，这个你看黄群跟那个夏侯惇这个配合就是挺好的，好吃个桃子，那么给过去，那么待会儿我们就给闪啊，给那个黄天嘛，我说过了啥，哪个敢动我，啊，神刘备的话又锁，但你锁了我也不惧的啊，你锁就锁呗，这个我们才不怕你。好，大家看啊，把这个闪给过去，给过去，对，杀闪，我们也是有黄天的男人的。好，南蛮入侵，这把这个配合挺好的，就是说设计一个武将出来，可能设计人本身也不会想到会有这样的配合的。好。那么杀，那么把曲艺涂掉了吧，南蛮入侵，那么杀也行吧，把那个曲艺涂掉了啊，杀，那么杀，因为这个乐待会儿的话，那个张角是可以稳定的那个稳定的劈下了啊，那么劈，那么劈，对，他这个用梅花劈的话，他自己还可以回血的，那这一下基本上说应该已经妥了。实在不行咱们那个用一点一点都可以把这个刘备劈掉的，好，闪，刘备应该是投了吧，这个接刘，这个神刘备是非常非常飞的武将的，根本不可能 和我们这个交手的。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两盘精彩的录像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那么拜拜。